同学们，这节课我们学习 for 循环。在实际应用中，我们经常遇到有规律的需要重复执行的问题，这就需要用到循环结构。循环结构能做到有指定条件的当前值来控制程序中某一部分语句序列的重复执行。VBA 提供了4种循环语句，它们是 for next、do while loop、do until loop 和 while w-end。本课程呢，主要学习前2种语句。好，我们首先来看一下 for 循环。for 循环也称为计数循环。我们看它的命令格式。首先呢是 for 循环变量等于初值 to 终值，然后 step 不长 ，step 不长呢可以缺省缺省的时候是 step 1。然后中间的这些部分叫循环体，然后是 next，就是循环体是要反复执行的部分。那它整个执行的流程呢，我们来看一下流程图。首先呢，把初值复制给循环变量，只复一次，然后循环变量的值判断和终值的关系。如果小于等于终值，就是大于终值不成立的时候，就小于等于终值。那我们看就执行循环体。当然，这时候我们认为是不长为正的时候，就是比如说初值比终值小，比如说x 等于1 to 10 step 1这种情况，那我们就是循环变量小于等于终值的时候，我们就循环。循环完之后呢，执行一次循环体之后，我们就是 step 不长，就是循环变量加上不长，循环变量改变一下，然后呢再去判断这个条件循环变量和终值的比较，如果小于等于还循环，一直到它大于终值的时候，我们看循环结束，这就是它的整个的流程。好，下面我们看一下例题，在立即窗口中，在同一行中输出4个星号。那有同学说我直接用输出双引号里面来4个星号就可以了，非常简单。但是呢，我们是要用到循环来实现。好，下面我们来看一下，就是首先循环里面要有一个循环变量，要从几变到几，所以这个变量呢，我们也是要根据需要来定义。i 也是一个整数整形的量 ，i 等于1 to 4 step 1。注意，我们看到这一行我就知道了这个循环过程是 i 从1循环到4，每次加1，是这样的一个过程。当然，它的流程是按刚才那流程，就是首先赋个1，然后和4进行比对，比4小就循环。循环干什么？输出一个星号，然后 step 1加1，i 就变成2，再和4比，比4还小，那我就再输出一个星号，就是这样的一个循环过程，一直到4的时候，大家想想4。它还是小于等于4的，还要再输出一个星号，然后还要在 step 1变成5，变成5的时候再判断小于4吗？小于等于4吗？不是了，大于4了，循环结束。所以要注意每一次循环它的值是多少，所以我们要心里有数。i 等于1的时候循环一次， i 等于2的时候循环一次，这样的循环过程。好，我们再看一下一个细节，就是这个分号 debug 点 print 星号后面加了一个分号。如果不加分号，我们是输出这个星号就换行；加了星号表示续行输出，也就是说输出这个数据之后呢，不换行，光标还在这一行的后面，等待下一个数据的输出。所以说这个4个星号呢是在一行里连着的。然后呢，循环结束之后，我们再看，最后再输出一个 and，也是在星号后面输出一个 and。注意 and 后面没有分号，表示输出完 and 之后呢，就换行了。我们看一下输出结果就这样的，4个星号 and。好，同学我们考虑一下，如果我们要求输出不是星号，如果要求输出是1、2、3、4呢？我们来看一下输出1、2、3、4仍然是循环4次。我们看这就不是输出星号了，注意输出什么？输出 i 的值就可以了。
i 是从1变到4，那我就直接输出1到4就可以了。当然，其实呢，这个呢就不是字符串了啊，其实呢它输出的是数值，但是我们看上去好像是字符串一样。好，我们看一下是这种形式。我们再思考一个问题，求100以内能够被7整除的最大整数。那大家说这个数是多少呢？100以内能被7整除的最大整数。有同学说这是98，没有问题，98就是这个数。那我直接就知道是98。但是呢，我们要让程序给我们算出来，利用 for 循环来实现。那实现这个问题呢，咱们需要注意到几点问题。如何实现这个循环？我们想一想，这个循环100以内最大的，那我们是从1循环到100呢，还是从100循环到1呢？有这个题适合是从小到大循环，还是从大到小循环？好，再有注意，其实这个 for 循环的步长 step 后面可以是复数。那这个题是 step 正的呢，还是 step 负的？还有，我们在 for 语句里面呢，还有一个 exit for 命令。这个命令呢，能够在中间退出循环。什么叫中间？如果说这个循环 for i 等于1 to 10循环10次，那你可以在第5次、第3次、第某次的时候退出循环。循环不完就退出，就是用到这个命令。好，我们想想啊，基于这几个提示，我们这个程序怎么来实现？首先，我们想100以内最大的，那我就可以从100开始循环，从100循环到1，从大往小循环。每次 step 负1，每次减1，100、99、98这样的来循环。那这时候呢，它比对的时候就是看看是不是比1大啊，如果大于等于1就循环，如果小于就结束。好，反正它是要从100开始循环。首先100比1肯定要大，然后呢就执行循环体。循环体是一个if语句，判断 n mod 7，n 除以7的余数是否为0。那我们想想这个式子就是判断 n 是不是能被7整除。如果能被7整除，就满足它的余数为0，我们就输出这个 n。那100肯定不满足，我们就不会输出，然后这个 if 呢就不执行，然后再 step 负1。99再判断也不满足，98注意98满足，它除以7的余数为0，那我们就输出这个 n。注意了，输出 n 之后还有一句话 exit for 退出了，我不再找了，结束循环。这是这个题的技巧，我们从大到小循环，找到了就结束。好，我们现在再来看一下这个式子，是判断 n mod 几等于0，它就是判断一个数能被谁整除。比如说能被3整除，也是 mod 3等于0，能被2整除 mod 2等于0。之前我们也做过练习，判断偶数的情况，我们就是 n mod 2是否等于0。这是判断，如果满足这个条件，它就是这个数能被2整除，就是偶数。那这之前呢，我们也做过一些练习，就是判断一个数能被2、能被3、能被7整除，判断一个数能被谁整除，这是一种方法。另外呢，还有其他的方法，我们可以课下呢来再回忆一下，还有3种方法，我提示还有3种方法实现能被谁整除。好，这节课我们学习了 for 循环语句的用法，同学们再见。